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初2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事态？头先就来报您知。南方澳大桥登记的事件已经找到5位外籍移工的遗体，各国也拍算要协助来清出一条水路。中国11有反送中的学生，和警察甲开枪，民众也发起声援。另外，有台湾团体去到香港，和香港警察阻界，也和香港警察拍。日本11初2的调整消费税也出现算钱有各样系统出问题。讲到南方澳大桥登记刷底到3只渔船，目前已经有找到5位外籍渔工的遗体。船头家在今仔日伊也哪讲哪好，讲这渔工就亲像伊厝内底的人，为着要让这渔船会当赶紧出海，各国也打算要清出一条水路，目标是在马仔中岛以前要来完成。跟我奇迹的不发生啊！毕竟他们从那么远来我们这里，我们真的也很舍不得。双手按着边，哪讲哪哭。宜兰南方澳大桥1号放弃，其中6名外籍渔工甲渔船被缀伫水面下。到2号中岛进前，有4具遗体被陆续找到，也过有2个人掉伫下骹，船头家甲头家娘拢真着急。当时我就让船员去休息，我说还没有要加油。等中午吃完饭之后才要加油，你知道，没一下子而已就掉下来了。大体都是在船舱里面找到的，都是我刚刚有去看他们的大体，都是从中间破坏、拉开也都可以，只要把人找出来。我其他我对我移工的家属我也好交代。船头家江国良伫中岛时阵，对着交通部长林佳良讲，卖过开会啊，赶紧甲缀伫桥骹的新大城366号渔船该拖起来，刷出所在，赶紧来救人。昨天我一整晚在这边，我到4点多我还在这边搜寻到第3个的时候，我还不放弃，我再多搜寻1个小时，因为我本身也是义校。我拜托我们消防队先走了再说。搜救人员赶紧用怪手甲所有绑着，甲渔船救顶动。伫下晡2点半左右，搁再找到第5具的遗体，是印尼籍28岁渔工。不断的这个建议之下，我们也参考他们的意见，所以刚刚已经有搜寻到第5位失踪的渔工。看一个搜救进度，6个渔工在1号深夜开始陆续被找到，暗时1点外到2号透早，先找到新大城366渔船的印尼籍甲菲律宾籍3名渔工。早起8点45分，伫码头的肉粽角遐找到新大城266号菲律宾的渔工。下晡2点28分，在新大城366号附近找到印尼渔工。为着照顾渔民的生活，和渔船会出海，国军出动2台 M3 普门桥搭设假设平台，后来切挂这个桥面进行清理。而时间来到下午3点多，军方来到现场下达指令，无论如何都要在明天的中午来完成这个临时的水路航道，而且要求南方澳吃水最深的1艘渔船，也就是宽7.8公尺、深4.5公尺的渔船，必须要通得过去，才算完成这个清理水上的航道。原本国军有评估，是不是要用爆破方式清理？不过考虑桥已经车往港内，会伤到掉伫渔船内底人，所以讲采取切挂方式，希望用第3号中岛爱完成航道，甲恢复渔船的通行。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邦桥，南方澳大桥为什么会断裂？全国技术工会也调集台湾各地头的结构工程技师到现场来勘察，初步发现讲桥梁的第6条钢索是先断去，而且大部分的钢索拢生甲真严重，也因为力头无平均，油罐车驶过去，拄好地动，目1年啊桥就随来断去啊。从第6根钢索先断裂，有一部分钢索已经锈蚀了。那油罐车过去之后，变成那一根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结果工程技师李仲斌比已经倒去南方澳大桥讲，桥的钢索已经生甲真严重，而且佫唔拿1条，才会讲1条钢索断去，力头无平均，其他的钢索嘛袂自力，所以才会对咧断去，引起骨牌效应。一根断掉，照道理应该不会有正常的桥啦，应该不至于会马上产生一个坍塌的一个情形。但是今天可能锈蚀的状况，可能不是只有那一根，可能是一连续的整排都有发生锈蚀的状况。
结果工程技师强调讲，南方澳大桥算是吊挂式的更强桥，更锁就是伊的命。而且七个更架锁有一个码头，若像无照步来保养，才会歹去。钢索因为它的锚头是藏在钢箱梁里面，所以平常要检测的话，其实人要爬进去到里面去看里面的锚头，而且用目视还看不到，可能要有一些特殊的检测器材。若是桥断去是因为用护素核转来造成的，那安尼负责大桥维护管理的港务公司宜兰县政府可能嘛无法度推卸责任。法务部长强调讲，已经下令检察官全力来侦办。交通部他们所组成的专案会议都参加，行政调查跟司法调查并行。除了追究桥断去的责任以外，即马南方澳大桥断去，等于讲宽型的交通启用切断，可能去冲击到当地的员工。所有店长李明铁表示，希望中央赶紧变预算来登记。重新新建的时程就太长了，会影响整个南方澳地区非常的严重可以在2年到2年半以内能够来完成。失踪的人已经受连续找到，而且受伤上严重的油罐车司机，骨头真侪所在断去，鼻出血送去博爱病院来急救。目前鼻出血部分已经无啊，状况较稳定，预计这礼拜会搁安排手术来治疗。记者综合报道。讲到伫咧昨昏登记的南方澳这帮大桥，最近一摆的检测报告是伫咧民国105年，而且佫是宜兰县政府委外执行的，毋是由负责维修管理的航港局港务公司。又发现讲，这份报告内面却无更数的检测，根据着交通部上新的规定，桥拢爱做2年一摆检查。南方澳大桥放弃，专家认为讲有可能是因为支持桥面的更数，生产甲真严重，才会来登记。大桥主管机关港务公司提出105年的检测报告，表示总共有33项优先改善的项目，其中却无包括更数检查。敢若主结构大梁的更金度数3项，还有桥墩墩体更金度数，甲暗毛头修复10项。除了检测项目启用质疑，根据交通部公布的公路桥梁检测甲保强规范，桥每2年就要定检一届，若是有其他破坏因素，该加强定检。毋过主管南方澳大桥的港务公司启用质疑，毋但无执行2年的定检，而且早起提出来这份105年的报告，佫是宜兰县政府委外制作的。它现在是航港局的财产，对不对？是在101年。那相关的管理是港务公司，对不对？是的。那你们相关的权责就是搞不清楚，因为港务公司它的能量就是不足嘛，它就是经营管理而已。现在要做这样一个维修，你们根本就没有能力啊！在管理的那个权责上面呢，本来就是港务局啦，所以当时就把这个既然做了报告嘛，那就给你们做参考。但是这个不能免除所有的管理单位每年要做定期检测这样的一个事情。宜兰县政府拨回民国87年南方澳大桥起了后，就移交予航港局，由航港局下骹的港务公司负责维护管理。毋过105年这份报告，因为当年管理机关登录毋对，南方澳大桥启用列伫咧所有定公所内底，宜兰县政府才委外来检测，查清楚了后，才甲报告交予港务公司。了后，南方澳大桥毋但伫所落来2年无定期检查，嘛无伫交通部运研所的台湾地区桥梁管理资讯系统内底，等于讲每1年无法度启用查核。没有，这个资讯系统里面并没有港务公司所填报的桥，所以就等于就是它化外之地嘛，你通通不知道嘛，对不对？规定是这样嘛，对不对？所以是化外之地嘛，你都不知道它的情形到底有没有危险，你都不知道嘛，因为我们的桥梁的话是由高工局、台铁局、我知道就是因为港务公司没有委托你们嘛，所以你不知道嘛，没有在这个资讯系统里面。另外，因为政府的采购法伫民国88年才开始，所以87年完工的南方澳大桥相关的招标资料、到设计图、甲完工图拢无强制上网来公告，嘛叫立委质疑到底是要安怎来修理。对这个代志，行政院公共工程委员会表示，目前会全面检讨国内桥梁的管理措施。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昨昏，中国举行着11国庆，香港反送中也发生更较激烈的冲突，有一名18岁中学生，互香港警察用枪甲弹，而且证据也探过伊的肺部。事后，警方也召开记者会，强调讲开枪是合情合理。不过，也因为不满警方的行为，在今仔日有学生甲民众去到调查学生的学校外口声援抗议。
这是穿大伫中学生的胸坎，对肺部甲心脏边通过。头一摆真正枪支直接对着示威者，警务处长罗伟聪支持伊的部下来开枪，讲是合情合理。也过早起就在受伤学生所就读的好团窑纪念中学外口，大约有400外人集合，牵制这一枪根本就是合法谋杀。My whole body is shaking. I cannot imagine that the first bullet will shot on my school students. 警方所用嘅暴力並唔係合理合法同埋對等嘅。香港警方講，10月1號迄天總共掠到180人，佇各區射出6發真正槍支，包括佇荃灣開槍拍到中學生的一槍。這18歲中學生經過緊急手術了後脫離險境。22號成員伊的抗議活動也在世界攏來舉行。Yesterday, the police shot live bullets, which could be very fatal. So today we are coming here together to voice our anger. 建制派立法會議員是在參加完國慶活動，在北京公開來支持警方自衛開槍。有議員指出，辦事處也在同一天受到破壞，因為這是政治攻擊。也煩惱在1月即將舉行嘅區議會選舉會因此而受到影響。政府咧確實係有必要地去研究用呢個緊急嘅法律係去盡快止暴制亂。黑衣人戴住口罩隨街喺度行嚟行去，佢話我冇犯法啦，但係就會嚇到好多選民唔夠膽履行佢投票嘅義務。而西九龍裁判法院有大約300人集合，因為96個人被控參與暴動，法院來審理。在參加929全球反極權遊行的人，年歲上歲只有14歲。而這擺中學生被槍擊事件，英國外交大臣在聲明中指出，使用真正槍支實在是反映戒毒，讓情勢更加緊張。而後面是呼籲對話，避免事態升級，也個雙方克制，這是這陣影響前行唯一的道路。記者綜合報道。香港反送中運動第一場頭擺有向警察開槍彈着傷，而且這個調槍的佫是學生。雖然警方也表示講開槍是封閉的，不過民眾也無法度接受。雖有網友號召要來做快閃活動，結果民眾來了傷濟，根本無要快閃，顛倒是上街頭。話講警察挑工謀殺，要求愛解散警隊。也學者認為，講警察開槍彈示威者，顛倒互反送中佫較袂收煞。中晝晚11點半，真濟民眾佇中環的遮打公園外口河，響應有網友就抗議警察過度使用權力的快閃活動。元10月1號呢，有學生遭到警方用實彈給擊中受傷。今天中午呢，在中環就有民眾自發起了這個快閃行動，來表達對警隊的不滿。真濟青西米路和土中的上班族利用休島、犧牲食飯時間來參加快閃，不少人手提標語批評警察佇7月的示威活動開槍彈學生的行為，根本是挑工謀殺，要求解散警隊。就在一個不必要開槍的一個環境裡面去開槍，然後開槍也是對着心口去開槍，也不是，就不是要對方去失去了一個行動的能力，反而是要把那個示威者的生命奪去的一個感覺。人愈來愈多了後，開始行上街仔路，也造成交通塞車，毛被少多人看到遊行隊伍，做伙外口河加油。民眾一路行到外政府總部的金鐘地鐵站了後，停落腳步做伙唱歌。香港爆發反送中運動到今，警察執法的手段一再受質疑。有學者認為，在警方以實彈示威者了後，會造成警民對立、衝突升懸，讓香港的情勢變得更加激烈。短時間內恐驚真歹化解。除非在短時間之內，政府有一些很重大的讓步，否則的話呢，你要拿現在不走出來是很困難。可是也看不到政府在短期之內有能力做一個重大的讓步，因為這個不單是香港政府的問題，還是這個北京的意向的問題。因為反送中運動到這陣，國務領導的大任務，政府無法度找到會當和示威者對話協調的對象，和反送中運動陷入僵局。學者認為，除非是北京當局用更加強的手段壓制，或者是特首會當對警察的問題做更加大的讓步，才有可能緩和情勢。若是港府繼續拖，愛解決的問題只會愈來愈多。記者綜合報道。對着阮的鏡頭來看，在地上大條。
香港伫咧反送中，台湾敢发度徛圆山看美烧塔的，为着要声援反送中运动，真侪大学也出现连农场，不过也出现中国学生去甲低调的情形。亲像伫咧新竹的清华大学连农场，9月30中昼，就一个查某甲3张海报来毁掉。学生除了报警以外，也发了公告谴责这款行为。移民署也表示讲，中国学生来了台湾，若准有这款违规违法的行为，因出境了后就袂当过入来啊。5间绿色的纸条啊，顶悬写的拢是声援香港反送中的加油纸条啊。这是清大学生会伫校园所设的连农场，想要到伫9月30中昼，说服一个女子领掉3张海报。学生会除了报警，嘛发出公告，强烈谴责这种行为，嘛引起更加侪学生打纸条啊来表达各种的意见。大家都表达自己情绪的那个方式，但我觉得去撕毁别人不是一个好选择。可以互相，你们可以发表你们的意见，我们也可以发表我们的观点。校方表示，不管是学生也是各界人士陈述意见的时阵，应该用理性温和的态度表达，避免过度激烈的反应，甚至讲演变做集体冲突。好好尊重，嘛支持学生参与各项活动和关心社会议题。我们希望用海报墙来作为大家表达意见的一个平台，让每一个不同意见的人都可以在上面发出声音。其实，伫咧各间大学开学了后，拢有发生中国学生和反送中香港学生的冲突，而且公司里拢有。教育部表示，已经成立因应小组，尊重学生报警、提供宽益，并且提供法律咨询甲协助。但是有立委认为，安尼佫无够，教育部爱更加主动。在澳洲，他们不是只有单一的事件个案应变小组，是跨部会的专案小组，可能有背后还有一些不同的这些政治上的这种干预等等的，所以教育部为什么要即刻的去启动这个应变小组？移民署署长柯宏光嘛强调，依照台独地区人民进入台湾地区许可办法第12条的规定，伫咧台湾有违反法律，也是从事违背对等尊严的不当行为者，会第一管制，而且间申请入境台湾的时阵都被加许可。包含在学校里面去殴打人、拆南农墙、去攻击别人，有这样的情形，因为我们不止违法，违规也算嘛哈。如果违规违法，我们不会让他进来。柯宏光强调，中国人申请来台湾，拢爱经过联审会审查，相信只要是有违规违法的，联审会拢袂阁互因入来。记者综合报道。在高雄也有关心香港的民策社团，因昨也到香港声援11国商人，而且也伫网络直播现场的情形。不过，这名网络小编头一天就互香港警察主动因摄影，下晡阁互香港警察试入拖他拍。暗时阵，因的防毒面具阁互掰掉，而且上界恶一个就是送伊到催泪弹的烟雾内面，好佳在是人平安无代志。警方对空中开枪，互香港铜锣湾告士打道暗时的抗争民众更加激动，不断有人向警方靠近。高雄国民擂台民策社团小编嘛徛伫第一线直播，但是警方向弹出催泪弹，小编无偌久马上送入去烟内底砸一个倒地。原来当时警方要带走一名穿乌衫的青年，有挂防毒面罩的小编原本想要对对翕，煞互警方丢掉面罩。他们真的疯了！刚刚他们丢完催泪弹的时候，抓了一个小朋友，然后我要上去拍他们小朋友的画面的时候，他们直接把我的眼罩还有我的防毒面具拉下来，然后把我往催泪弹的地方推。这是国民擂台头一间派员去香港直播，社团表示嘛，这第一天小编唔敢是暗时受到攻击，下晡嘛曾经互警方压伫头壳拍。说我不前进，然后动手打我，所以我的身上都有一些是淤青痕迹。那目前就我们了解他的身体状况还可以接受，我们希望他能够平安回来。社团已经确认小编目前平安，但是公调会继续为期5天的行程，只要有抗争，就赶去第一线直播，希望让愈多台湾人看到香港的现况。记者王家全国建准综合报道。去年台铁普悠玛并车事故造成18人死亡，200多人来受伤。经过马一年啊，依然地方法院伫初二头摆来开庭，被告3人包括着司机尤振中、综合调度总所所长吴永钦、铁路局副总工程师刘灿宏，拢有来出庭，不过因3个人拢无愿意认罪。我会承担我自己应该要负的责任。
强调讲绝对袂推责任，代替普悠玛书记员尤进中伫律师的陪伴之下来出庭。去年10月份，普悠玛败练的事故，68人无命，200外人受伤。宜兰地方法院初二第一届开庭，书记员尤进中、代替局综合调度中所所长吴英钦、副总工程师刘灿宏，向以涉嫌犯过失地数过失伤害罪等等的罪嫌来起诉。我认为台铁局跟这个事件整体有更多个人来的话，其实对这事情都要感到抱歉，对不起。那这虽讲3个人拢有出庭，毋过拢无认罪。尤进中佫伫庭上表示，家己拢有照操作定数来做，当然不爱认罪。犯人是没有两样的，那个日子是很难去想象的。我想是非自有曲直，公道自在人心。那被告3个人出庭，宜兰地方法院嘛传51个伤者到庭来说明，有被害者靠咧讲代志发生到紧，唔敢搁坐火车，另外叫妈妈抱掉咧，这平安无代志，哭小妹冇出庭。若是家族内底有8人死去的当家是无人出庭。搭火车吗？当然还是必须要啊，对啊，但会害怕是很正常的这样。面对检方指控，尤进中涉嫌超速用时速140公里来过弯，佮家己甲 ATP 关掉。刘灿宏是列车验收的时阵有疏忽，吴英钦管理有问题等等的因素，才会造成这件代替30年以来上严重的死伤事故。尤进中进前反控检方收集证据不利，对这个代志主任检察官公正如回击。检方所提出来证据，拢会到接受公开批评。无论故障的情形再多，他就是不能超速，该做的事情就是要做。该负的责任就是要面对。受害者家属希望讲法院会当找出事故的真相。宜兰地方法院初3会搁一届来举办准备定书庭，要互被害者甲被告到庭完整说明因的意见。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市政府在今日发布流行音乐中心的主视觉系统甲官方网站，不过中心要等到明年才会当来完工。民进党的议员批评高雄市长韩国瑜是故意伫选举进前要扣少年人的票，应该爱今年完工的，说是迁到明年去啊。沿着高雄港11到15号码头的高雄流行音乐中心，建到外口差不多要完工啊。启用进前，高雄市政府伫河城召开记者会，发布流行音乐中心的主视觉系统，用 LED 云幕呈现亲像海影的乐谱。我们流行音乐中心正式启用之后，会有6000席的室内大表演场馆，还有容纳1万人的户外表演场地，这是非常了不起的。在公庆的场所分做3大区域，包括大型室内甲户外表演空间，以及大细无同的场馆。因真侪演出场所也是产业办公室。也毋过整个的工程要到明年8月才完工。为着视觉符合，就办记者会。民进党议员批评市长韩国瑜利用流行音乐中心救少年的选票。如今高雄流行音乐中心建设有成，韩国瑜市长为了年轻选票，又要来趁热度收割，消灭了10几年来创立的音乐盛典、音乐文化、大港开唱这样的音乐品牌，这些伤害都已经造成。北韩联署社团 VKO 也指控，工程原本今年会完工，和市府拖到明年，加增加2.5亿预算。也过市府是提出公文，讲前任这是拖延，整体计划3年，也过予监察院来纠正。在107年的10月跟11月2次都流会，也就是说，在新的团队上来之前，这件事情的发包工程根本就还没有执行。另外，新完工的6座小海洋馆前任已经招募2个厂商进驻，和市府被指控无新的进度。文化局强调，无整体完工的场所招商因素较复杂，不过也是有继续进行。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做回来看福真。日本伫咧10月初1开始甲消费税调悬，不过这个政策才施行头一天，各地头就发生算钱有各样、系统乱糟糟的问题。10月31日就是英国脱欧的最后期限，英国首相强森安生伫英国时间初2要提出最后版本的脱欧方案。根据媒体报道，脱欧的过程上界关键就是爱尔兰的边境保障措施。强森会向欧盟提出4年双边境的脱欧计划。英国首相强生会伫咧当地时间初2，曼彻斯特的保守党大会顶面公布脱欧协议最终版的方案。根据英国媒体提到最终版的脱欧协议内容，脱欧了后有必要接受适当双边解决到期，但是尽量将会不流通造成的不便降到上低。If the EU is going to insist on customs
checks as we come out, as it is, then we will have to accept that reality, and there will have to be a system for customs checks away from the border. Now, we think that those checks can be absolutely minimal and non-intrusive and won't involve new infrastructure. 所谓的适当上边界，就是英国脱欧的过渡期，第2001年终止了后，北爱尔兰会和欧盟维持适当的特殊关系，代表北爱至少第2005年进前大概上头伫欧盟单一市场内面，但是会和英国做伙离开欧盟的关税联盟。适当后，北爱议会会当选择未来是要遵守欧盟或者是英国的法规。上边界都是伫咧爱尔兰海上有一条英国甲北爱尔兰之间的法规管理边界，另外一条边界是伫咧北爱和爱尔兰之间设置海关检查。强生在伊接受电台访问的时阵，一再强调，这对欧盟来讲是非常值得考虑的方案。英国嘛必须爱赶紧终结脱欧的僵局。I'm a one-nation Tory, but we are in a position where the only way we can take this country forward and unite our country again, and I'm absolutely serious about this, the only way we can unite our country again is to get Brexit done. That's what we need to do. 根据政府上美意的版本，伫脱欧了后，属于英国统治的北爱尔兰和欧盟成员的爱尔兰之间会维持开放边境。但是强生认为，既然脱离欧盟，英国应该要有家己的贸易政策，若无会无期限忍受欧盟的规定。有了强生伫册子会搁再强调，英国袂伫咧17到18这2天的欧盟峰会顶悬找出延后脱欧的方法。若是欧盟无要插英国的最终版本，英国嘛袂搁再协商10月31日的无协议硬脱。记者综合报道。咱继续来关心南方蚵仔桥长期的代志。这条桥长期造成3只渔船仔的损害，以及有500多只渔船仔无法度出海。农委会主委陈吉仲也表示讲，会协助渔民来争取补偿。目前拍算的用逐工会当赚偌济来做一个标准。另外，不幸死亡的外籍渔工，除了有劳保的死亡补贴以外，交通部长林佳龙也表示讲，每位会当赔偿500万。长期的南方澳大桥对落伫咧3只渔船顶面，造成价值上亿的渔船全部毁掉。农委会主委陈吉仲表示，会尽全力协助军党甲相关单位求偿，争取上大的权益。长桥嘛造成这几天伫渔港内面513只渔船无法度出海作业，农委会嘛会协助求偿。我们会用过去南方澳里面每天最高的产值的金额来协助，如果因为昨天跟今天无法渔船出港作业的农民损失。离南的外籍渔工，农委会会发5万块的死亡慰问金，会负责协助家属来台湾，并且支付所有费用。交通部长林佳龙嘛表示，每一位罹难者会当互人赔500万。以500万元。来对这些罹难的外籍渔工进行赔偿。如果涉及各项的保险或是社会的这些捐款也会来协助他们来办理。另外，农委会指出，罹难外籍渔工的劳保死亡给付是35万，其中有人是宜兰县渔工职业工会的会员。工会认为，这个金额伤低，应该以职业灾害来认定，至少有8万。40个月的基本平均工资的给付，再有一个5个月的那个丧葬费用，大概也算起来应该会有100多万。我们比较想要朝这个争取国赔的这个方向去协助处理。劳保局说明，工会所讲的算法是民国98年进前的旧制，伫咧了后初次加入劳保的外籍渔工该采用新制。除了领农委会所讲到的35万，会当搁依照年资申请另外一笔年金给付。因为渔工伫咧渔船准备要加油出海作业的时阵不幸罹难，应该会当认定是职灾，家属会当经由雇主提出申请，送劳保局审查。记者综合报道。宜兰南方蚵仔大桥长期，大家也开始注意讲，平常时行的桥敢有安全？伫花莲七星段大桥也因为去年地震有影响到，目前当咧补强，也互民众真烦恼。另外，交通部也针对桥做维护评鉴，提出爱改善的分林管，有270多板桥爱改善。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也表示讲，维修的钱若准地方无够，中央会全力支持。
相册半圆形的桥，甲南方澳跨港大桥有相关的设计。这是花莲美仑溪的精华桥，虽然甲提供给过路人行，不过对1997年起到即阵，唔那互咱拢后去，而且更是如此，真侪所在拢实现了。因为它有一些护栏及铺面，因为有老旧损坏，所以我们希望来提报计划来做改善。根据花莲县政府资料，全县有634座桥，每年编列2000万的预算，平均修理至少17座的桥。其中受到顶摆0206地震影响的7星潭大桥，位移将近20公分，工程单位到即阵也伫灌浆补强，互附近的民众真烦恼。离县内上长的苏花公路太鲁阁大桥段位在入雾溪，而且挖海，安全问题更加是受到大家关心。我们发现它局部锈蚀的状况，它这个桥是在91年就完工了，那所以我们在104年的时候有去做一个油漆的工作。影响安全吗？目前油漆之后是 OK 的。除了花莲以外，花莲县大石乡 N13号桥，因为桥墩底座的钢条拢漏出来啊，伊阁属有海沙桥有安全问题，必须马上封闭并且拆除。县政府早起赶紧把这座桥封起来，禁止人车通过。车拢嘛咧处理袂啊？有阮这厝车来的呀。系啊。系啊。我这边来行，这刚查起来袂得行。因为经费问题嘛，一直迟迟没有那个无做嘛，所以阮家减水烟较重，所以我们会比别的乡镇，损害力来得快。根据交通部2018年桥梁维护管理评鉴，花莲县是唯一被列做有待改善的县市，其中有276座的桥必须改善。花莲县长张丽仙讲，花莲县境内有1653座桥是全国第2多，若是全部做整治维护，大概需要1亿5千多万。对此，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讲，针对20年以上的桥会增加检测，中央会斗相共帮助地方来维护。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咱来关心到劳工的权益。劳动部伫下晡邀请相关团体来讨论，中人伫咧办理移工期满，要继续留伫台湾做事的行政手续，敢会使阁加收一条钱，也就是俗称的买工费。移工团体也质疑讲，一寡移工逐月日拢爱付1500块予中人一寡服务费，若准过来就收一个买工费，当一只牛北上领皮。移工来台湾工作满3年，未继续请，也是转换工作时，到底中介是毋是应该另外收一笔费用，也就是俗称的买工费？过去劳动部捌声明，未影响移工收这笔费用。但过劳动部2号下晡开会讨论，问各方意见，互移工团体抗议，根本是互非法收费就地合法。中介服务费，它就是一定要付吗？我还要付买工费，这个是对我们就是不合理。移工团体讲，移工透过中介公司到台湾工作，中介头1年会向移工收每个月1800块服务费，第2年收1700块，第3年了后收1500块。未来若是加上买工费，张必北2层皮。而中介工会向劳动部提出的收费标准，包括若是期满继续请，会向移工收出1个月基本工资23100块，向头家收2个月基本工资；若是期满换头家，是向移工收2个月基本工资46200块，向头家收2个半月这个基本的工资。我们并没有去接受说可以收取买工费，现在收取买工费是违法的，今天只是收集意见而已。劳动部讲，中介业者认为，移工聘请期满了后，无论是毋是要继续请，拢会衍生真侪手续，所以我要求劳动部研商收费合理性。会议邀请移工来员国在台办事处、头家团体、中介团体等共同开会讨论，希望取得社会上大共识。记者综合报道。当在加拿大举行的 IQ 大会，台湾虽然受到中国的打压，无法度参加，不过咱的友邦圣露西亚也伫大会挺台湾，呼吁大会爱互台湾做观察员。不过，说互大会的主席该提醒，讲 IQ 遵守着一种原则。中国代表团也甲圣露西亚放掉。台湾驻加拿大代表处也回应讲，台湾无应该放百度在外。3年一届国际民航组织的 ICAO 大会，即摆伫加拿大当地举办。台湾即届受到中国的压迫，无法度来参加。不过，包括美国、英国、澳洲、日本等等驻台机构或者是国会，拢有发表声明来支持台湾参加。即摆台湾的友邦圣露西亚是直接伫会议当中替台湾来讲话，希望讲大会会当互台湾观察员的身份。所以，大会主席用一个中国的原则做理由来拒绝。St. Lucia therefore requests that this assembly, in the interest of global aviation safety and security,
consider the grant of observer status to the Republic of China on Taiwan to attend the ICAO Assembly and to participate in such organs of the ICAO as the Council sees fit. Wish to reiterate that ICAO strictly adheres to the One China policy and cannot entertain statements to the contrary. I also wish to remind delegates to keep statements in line with agenda items. 中国代表团嘛推出定数问题要求发言，强调讲台湾是中国袂当分割一个部分，而且讲联合国第2758号甲 ICAO 其他的相关决议拢遵守一定的原则，台湾无法律基础来参加。The Chinese side is strongly opposed to this and vehemently objects to it. We urge the delegate from St. Lucia to stop using the Taiwan issue to interfere in China's internal politics. 针对中国的讲法，台湾驻加拿大代表陈文琪讲，台湾是主权的国家，无应该去用排除。中国继续不断的引用，而且错误解说2758号的决议，用正当排除，而且孤立台湾的错误做法，互人真危险。加拿大驻台北贸易办事处嘛，伫人面册铺文，佮一个强调讲支持国际航空界所有成员来参加，来保证飞航的安全，表现出挺台湾务实参加国际民航运作的立场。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在今仔日排审将公法部分条文的修正草案。民进党立委赵天麟提案讲，犯法者必须爱追诉规世人，刑责爱加重，变做是无期徒刑。国安局长邱国正也表示讲，若准会当甲间谍制裁，当然是好代志。本次会议到此结束，谢谢。针对国安威胁，立法院外交委员会初二排审将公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会中初审通过。情报机关收集情报的业务范围当中，建立关键技术产业，将政治军事扩展到经济范围，司法大幅度加重涉嫌间谍的刑责，提升到无期徒刑，也是7档以上，罚金嘛加重。另外，间谍行为嘛得做终身追诉。我要强调的是说，这6法不是什么拿来选举或恫吓用，了解是。其实目的就是为了防护我们的整个国安了哈。对于这个人员制裁方面，我也期望能够加重，因为任何一个国家、任何一个团体，它不容许人家外面带着有一种目的来渗透或者来破坏。这甚至于我们有个资讯，因为我们自己的人而被放到外面去，这样我们也绝对不容许的。国安局赞同修法的方向，有帮助前联队的国防部驻电作战指挥部，未来会看作是情报机关。法案审讨了后，会由国安局和国防部各协商。若是说到来2020选举特别来，总统候选人的慰安，国安局要怎准备？邱国正表示，照进度做上好的准备。我们最起码5个组以上，好不好？因为按照以往经验嘛，然后我们也不能预判哪些人有没有，做最好的准备吧。邱国正表示，慰安对今年2月已经开始准备，搁伫9月中完成第1阶段训练，并且继续训练当中。若是进行国安会时间，中国解散计划，咱伫年底会搁再失去办交稿。互立委问讲敢有经济？邱国正嘛证实讲有影，国安局会继续观察，以方便相关的部会进行合理的判断。记者综合报道。台中丰原的混教俱乐部世代会长在5年前举办拔混教比赛，有落去签的人总金额却有到2亿3千万。世代会长对内面抽里头1200多万，后来和美国的动保团体甲检举，世代会长被判刑1年，缴金却干那充分1/3。海风真头真强，阮也参加比赛混教，伫拍开人了后，努力比赛。但我迄天天气实在是伤歹啊！袂少混教，毋是落海就是受伤，无得飞，只有2-3成会硬飞转来。5,044 went out, 36 came back. Some came back legless, some had their wings injured. 很多动物为了比赛，可能要被关在很狭窄的地方，那它也要去受很多不正常的训练，其实都是违反动物本身天性的。这款的画面，和国际动保团体美国生态动物组织检举，而主办的丰原混教友俱乐部会长5年前举办拔混教比赛，缴金达到2亿3千万台票，对内底抽成1200万，宣布予生态动物组织收证，向咱国警政署检举查核，包括会长、会计甲有签的人186人被判刑。就是我们俗称的春季赛鸽跟冬季赛鸽2个场次，然后利用赛鸽的方式来聚众赌博。
台中第一二审，伊只跋筊罪，甲四乱会长判刑1年，缓刑3年。284个有落去审的人，法官认为有29个人无赢得彩金，155个人伫即摆比赛总共赢得彩金6662万。也阮也是甲彩金全部看作是犯罪所得，无完全合理，引用刑法新制伤过严格条款。有时候如果没收对行为人的生活产生巨大影响，所以法律给法官一个弹性。如果认为有全部没收有过科之余的时候，可以适用过科来酌减。依照这条款，法院敢若没收部分照彩金1/3，大约大票2000多万，其他2/3发予部分照的人，对着判决结果，方圆本教育俱乐部无回应。不过，这种比赛方式也让台湾的部分照运动伫国际造成负面影响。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人获做古早奖的鹿港天后奖，本地是原定古迹。经过2年的审议，文化部总算甲升做是国定的古迹咯，也叫做彰化县内第7个国定古迹。一透早就有人来鹿港天后宫拜拜，因拢是在地人，差不多逐工拢会来求平安。鹿港天后宫为10月1号开始，为原本的原定古迹升格做国定古迹。彰化县长王惠美嘛来甲妈祖报告好消息，包括伊的大小木作，包括伊的这个石雕。包括伊的这个彩绘哦，拢是当时哦一时之选，会使讲是见证了咱当时贸易大港吼，甲咱的这个规个这个时空背景。彰化县文化局表示，2017年11月向文化部提报，将鹿港天后宫升格做国定古迹。经过将近2年的调查研究甲审议，终于通过，让天后宫正式成为彰化县第7个国定古迹，也是鹿港镇除了龙山寺以外第2个国定古迹。主管单位会变成是我们文化部这边来主管哦，像相关中央直接挹注的经费也会达到至少95%以上。国定古迹的部分呢，还会做整区的一个所谓的3D 扫描，做一个记录。都是幕后比较多嘛哈，所以我们就是那个自拔营的方面呢，我们一直在自己在做了，我们都没向政府申请经费了。目前就是看得到的，我们的结构都是还好啊，但是就是说看不到的地方，需要专家来这边做个提醒看看。美方表示，天后宫已经有400多年的历史，是地方的信用中心。庙内木雕、石雕，还有彩画，拢真有文化价值。伫咧为互相嘛，必须要开真侪心思。即马升格做国定古迹，嘛希望文化部会使较紧合作，进行整体检查甲维护，借由中央地方甲民间的合作，做伙互珍贵的文化资产会使更加完整的保存落来。记者彰化综合报道。伫咧苗栗通霄火力发电厂，也因为自去年开始将旧的机组换作是轻加速的机组，已经才35年，6支大烟筒也要来拆掉咯。也因留一支来做地标。苗栗县的环保局也表示讲，新的机组对空气污染的改善有帮助。真悬的彩绘烟筒有通宵2支，还佫为着在地特色乳牛甲北海猪，互人一看就知影通宵到啊！苗栗通宵火力发电厂的6支大烟筒，屹立超过35年，现在就是进行拆除，当地民众唔敢地表根本无去，用空拍机来记录。从我小时候就有的一个发电厂，然后我们通宵人跟他也是息息相关。这6支大烟筒为民国72年建造到今嘛，已经具有相当的历史，大概有120公尺高。由于91年开始，通宵电厂的6只机组陆续换做天然气。目前进度的话，大概是14%左右。它用材料怎么样？我们压烟囱是采取链锯切割的方式去做拆除。台电表示，若只机组目前都是烧天然气，而且继续更新设备，除了发电效率提升3倍，污染嘛降低16%到20%，有效来降低氮氧化物，烟筒的管道嘛降做80公尺。那个3根烟囱应该是旧的机组拆掉，已经在去年10月吧，已经全部都停了，所以它去年10月那3套机组通通都停了，然后现在陆续新的3套机组上来。苗栗县环保局肯定台电伫改善当地空品的努力，而台电嘛当地一步一步来拆除，屹立35年彩绘烟筒，未来嘛将会留出一支来作为地标，嘛见证历史发展。记者苗栗采访报道。在今年8月，台东富山河溪区有发现讲石龟8丈花来生卵，
这海กู้的研究团队经过58天的固守，伫10月初1的暗头啊，看见了有36只的石龟仔囝来出世咯。海กู้专家也讲，这是团队伫本岛记录到海กู้自头至尾出世过程。经过58天的等待，海กู้研究团队伫台东三元海湾富山河溪区发现的石龟卵，总算顺利甲细只石龟孵出来。点点的了后，发现有36只，比过去2届当地民众发现的少数1-2只佫加真济。研究团队甲河溪区附近的国校学生，伫初1尾暗后送因登去大海。之前的例子是因为利息龟被我们的胶原沙蟹咬死，被我们这里的野火追逐的情形，所以我们晚上的部分都是会住在这里。海กู้专家听一准发现，这个石龟生卵的所在敢若57公分深，甲英国伫离岛发现的1公尺深无同，有可能是头一摆生卵，所以经验无够，学无够深。随望这届总共有生90粒卵，落尾敢若36只孵出来，其他的伫孵的过程当中受到天气影响，转来失败。不过这届是海กู้研究团队真侪年以来伫本岛发现上完整的一届海กู้孵的记录。这个事情我们在离岛做很多次，但是在台湾本岛还第一次。我们的推论结果是昨天因为台风来了，那气温骤升骤降，那虾龟的反应不会那么好啦。听伊准讲，这届石龟会当成功生卵孵出来，代表讲环境真适合，未来更有可能会有其他的海龟来生卵。伊建议台东三元海岸富山河溪区需要进一步来规划，加强海岸的巡守。互这个目前本岛干那只有的海龟生卵区会当受到保护。记者综合报道。全台湾头一台有偏好的自动驾驶车，10月开始就要伫新竹的街仔头来试走咯。这款由工研院研发的自动车，上街仔头要来测试，主要目的就是要收集真正伫车路会撞到的问题，而且民众唔通放闲去干扰测试。纯白色的车体边仔阁有写有自动驾驶测试车的字，由工研院所研发的自动驾驶车，特别伫10月底进前正式就路出市，范围包括新竹和南寮渔港附近的道路，为了安全起见，车速会设定在40到50公里。那我们依照交通部的指示会每3个月的时候做一次滚动式的检讨，针对路线、针对时间、针对民众反馈意见以及工研院在路上所收集到的一些交通资讯，我们会来做定期。然后一个定量的一个内容的一个检视。那我们在这个整个测试的过程当中，我们已经累积了相当大的资料库，包含相当多的路况然后呢车子反应的情况，我们都做了忠实的记录。那也在事后呢，利用软体做了很好的处理呢，一直在改进这部车子的智慧功能。民众上烦恼的安全问题，工研院强调，测试的时阵，驾驶座拢有人的监控，拄到状况时，会使随时切换手动控制。市府嘛依照规定为自动驾驶车投保第3责任险。在这个测试计划里面呢，除了车子本身以外的保险之外呢，我们还有附加这些的保险事项，就是为了确保，就是说，如果真的那么一个不小心或不幸发生一些什么事故的话，我们有足够的资源跟保险制度来做相关的后续的处理。这几年来，自动驾驶车已经变做成各个车辆产业上重要的发展方向。透过工研院自动驾驶车的上路，希望为期的1年测试会使顺利完成，以利自动驾驶车技术以及产业的发展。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伫咧意大利的罗马，当咧实行用塑胶杆换车票的服务，希望民众也做伙来做环保。另外，伫印度初二也实行限用塑胶政策，禁止使用6大类用一摆就片的塑胶用品。一个接过一个，甲我的塑胶管等入去机器内底。宜兰罗马的地铁站排队排真长，大家拢想要做资源回收。原来是政府在回收塑胶管换车票的活动，想要提高罗马市民的环保意识。Nella home page si troverà l'icona relativa al servizio più ricicli più viaggi e all'interno ci sarà il proprio barcode personale che ti permetterà di effettuare i conferimenti delle bottiglie in PET e ad ogni conferimento ti verranno accreditati 5 centesimi per ogni bottiglia. 伫罗马，一张普通票就要1.5块欧元，回收一个塑胶管就当透过 App 来欠0.05块欧元。意思就是讲，若是收集满30个空管就当伫罗马免费来坐一逝地铁。
Ma io sono dell'idea che se tu coinvolgi la gente, anche chi non ha senso civico, lo coinvolgi con i soldi, anche chi non ha senso civico partecipa. Io passerei anche alla fase 2。 这几年罗马这座古城因为受到乌白氮粪扫的问题，几十年以来因为无注重环境卫生的部分，所以让这座城市四界拢会当看到乌白氮的粪扫，旅客常常闻到臭味。好心伫暖气的食米边仔摇摇杯，当地环保团体发出警告。镜头所来去地球另外一边的印度，新一波减塑胶的计划伫初二正式开始，会禁止使用用一届塑胶袋啊、塑胶杯啊等等6种物件。进一步的目标是伫咧2022年会当全面禁止用这种塑胶用品。 വരുന്ന തലമുറയ്ക്ക് അതൊരു മാരകമായിട്ടുള്ളൊരു ഖേദമാണ് കാരണം ഭൂമിയിൽ അലിഞ്ഞു ചേർന്ന് പോകാത്തതുകൊണ്ട് വിഷാംശമുള്ളൊരു സംഭവം തന്നെ അത് പൂർണ്ണമായിട്ട് നിരോധിക്കണം തന്നെയാണ് അതിന് വേണ്ടിയിട്ട് നമ്മളും കൂടുതലായി പ്രവർത്തിക്കുന്നതിൻ്റെ ഭാഗമായിട്ടാണ് നമ്മൾ ഹോട്ടൽ തുടങ്ങിയപ്പം വാഴയില അങ്ങനെയുള്ള പോലുള്ള പ്രകൃതിയോട് ഇണങ്ങിച്ചേരുന്ന കാര്യങ്ങൾ ഉപയോഗിച്ച് നമ്മൾ ഇത് ചെയ്യാൻ തുടങ്ങി 不过对塑胶工厂的员工来讲，因上惊的是无头路。इधर पैसा नहीं मिला तो हमें कैसा जीना? इन्हें ये फैक्ट्री प्लास्टिक फैक्ट्री बंद कर दिया तो हम लोग को शहर से नगर से निकाल देगा。印度每一年使用超1400万吨的塑胶，而且无系统性的来管理甲处理塑胶的粪扫，造成无害的粪扫问题真严重。而且根据联合国统计，全世界海洋当中吨的塑胶粪扫是要到1亿吨。 所产生的塑胶有粒啊，是大量去互海洋等等的海洋生物食落去。记者综合报道。全世界的电竞产业是强滚，在去年也可能有11亿美金的收入。想袂到美国甲英国的大学也拢设立电竞学位，毋是教你安怎拍电动，是教你电竞的商业管理。 今年18岁，查普麦读英国伦敦史丹福郡大学，才打开学一礼拜。第当看到伊伫上课的时阵，真认真咧拍电竞游戏。不离个这加拿大开始，因为伊学的是专业的电竞营销管理课程。 Skeptical at first, but now they understand how big the industry is growing and the. 这是根据目前全世界的趋势所产生的。赞助商、商品，还有卖电竞大赛门票有真好的成绩。今年电竞的市场会当有11亿美金的收入。 比去年关买2亿3千万美金，另外伫直播的平台观众嘛有成长，今年估计会有4亿5千万的观众伫网络面顶来收看电竞的比赛。If we've done our masters, we're going to be right slap bang in the centre of it possibly being at its peak. We're giving them skills which can be transferred to any industry. It's not just about esports, they're about all of the skills that we give them to do with communication and problem solving. 目前伫咧英国、美国拢有电竞专业课程的开发，而且这款的课程伫亚洲早就已经有啊。韩国的电竞产业实力是上好，新加坡、中国嘛拢有相关的学位，而且商业学位相关的课程的学位对学生甲家长嘛拢较无压力。伫英国，一学年的学费超是9250英镑，差不多是新台币354000块。 美国超市36000块美金，差不多是新台币1118000块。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清查安怎安排？来看气象预报，您就知。北部地区为24度到32度，中部地区为23度到34度。 南部地区为24度到33度，东部地区为23度到31度。再来看外岛地区，为24度到33度。感谢您收看今日的 AM 新闻，我是嘉豪，马上同一时间咱再会。